有这样一部影片，因为过于吓人，它让一个国家的旅游业全面崩盘；因为过于吓人，更让这个国家把这部电影都告上了法庭。它就是连变态看了都吓尿的电影《人皮客栈》。剪刀剪眼球，电钻割身体，究竟哪个画面是你的童年阴影？胆小的朋友，赶紧艾特你心中的小变态，沉浸式体验它。故事开始，兄弟三人来到斯洛伐克，可他们却不知来到的竟是个杀人客栈。为了追寻艳遇，三人十分激动，因为听说这里不仅美女如云，甚至还能深入交流。果不其然，刚办好入住，便有妹子主动约他们泡温泉。看着美艳动人的辣妹，三人眼睛都直了。可殊不知，这场甜蜜的温柔背后包裹的却是无法想象的噩梦。一夜春宵过后，两人却发现朋友欧丽一夜未归。他们以为欧丽去别的地方逍遥快活，或许吃早饭的时候就能见到她。可当他们来到餐厅等了半天，却根本没有欧丽的踪影。向前台询问得知，欧丽已经退房了，就连电话都打不通了。无奈，卢卡只好在前台留下信息，希望朋友回来能找到他们。可他们刚出客栈不久，一个日本女孩卡娜就找上他们，说自己的闺蜜和欧丽离开了这里，并且两人还发了一张合照。虽然照片确实是真的，但他们还是觉得欧丽不会不辞而别。就在他俩一头雾水时，麦克又收到了欧丽的短信，并说自己早已回家。可他们却不知道，这照片的背后竟然是欧丽的人头，而他早就被屠夫残忍地杀害了。紧接着，屠夫又吹着口哨，哼着歌，向下一个受害者走去。接着，两人回到客栈后，卢卡再次给欧丽打电话，可依然打不通。于是他们打算明天就回老家，只有这样才能确认他是否安全。话音刚落，两个妹子再次向他们发出邀约，但卢卡没心情，便拒绝了邀请。可麦克却不这么想，好不容易来到异国他乡，为的不就是寻找刺激？既然明天就要回去了，倒不如今晚彻底疯狂。但来到夜晚，卢卡没喝多少就眼冒金星，头晕眼花，于是便给麦克打了声招呼，自己先去房间休息。可还没走出多远，他整个人就虚得没边，前台只好亲自把他送到房间。可还没等服务员离开，后脚就来了一个神秘男人。而麦克这边独自守着两个美女，他有点力不从心。没了卢卡的陪伴，他也失去了兴致，于是便以上厕所为由离开了这里。可走着走着，麦克也迷糊起来，并无意间走进了一间杂物间。起初他还以为是厕所，可就在他想离开时，房门却被反锁。麦克大声呼救，可因为音乐太吵，根本没人听到。紧接着他便神志不清，就这样瘫坐在门口睡了过去。反观卢卡这边，当他醒后，透过布袋上的小孔看到桌上摆着各种医疗器具，甚至还有琳琅满目的电动刑具。接着屠夫摘掉他的布袋，可他早就吓得哭爹喊娘。这边屠夫手拿电钻，二话不说直接就往他身上钻。卢卡不停哀嚎，可那根本没用。然而当屠夫摘掉口罩后，卢卡直接吓哭，只因这个老头和他坐火车时有一面之缘。卢卡却不知为何要这样对他。原来老头一直想当外科医生，可他无论怎么做，所有医学院都不收他，于是他便一发不可收拾，花钱买人做实验。听到这里，卢卡直接吓吐了，因为他从未见过如此变态的人。看着卢卡不断哀求，于是老头竟良心发现，解开了手铐，并打算放他离开。而卢卡听到此话后有点懵逼，就这么轻易把他放了？可等他一起身，原来他的脚后筋早已被剪断，而老头也是故意为之。尽管他还在努力地爬向门口，可老头还是把他生生拖走。很明显，他凶多吉少了。而画面一转，麦克醒后已是第二天的清晨，而卢卡也不见了。他来到客栈询问前台，却说卢卡同样退房了。面对相同的说辞，相同的做法，麦克直接慌了，他便急忙拨打卢卡的电话，而也正如他所料，果然也是无法接通。就在麦克不知所措时，转头却看到昨晚一起玩的妹子，他本想跑过去问些信息，可对方竟视若无睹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而现在唯一的线索就是日本女孩发给他的那张照片。可他看着照片刚有些头绪时，一群熊孩子突然抢走了他的手机。麦克无能狂怒，这下寻找朋友的机会更是渺茫。无奈他只能找佛伯勒求救，可到那里才知道，他们对同伴的生死压根不在乎，只是敷衍的让他等待消息。看来他们是没指望了，靠天靠地不如靠自己。于是麦克打算自己寻找同伴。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终于在酒吧里找到了那两个妹子。在麦克的再三追问下，女人说他们去了艺术展览。麦克一听有这么好的事，两人竟不带他，于是闹着也想去。可麦克却不知，这场展览并没有想象的那么简单。画面一转，麦克来到大门口，而这个大烟囱也和手机照片完全吻合。下车后，卢卡有些不放心，便疑惑地叫住一个男人，想再次确认一下这里的情况。
How is it in there? Be careful. Why is that? You could spend all your money in there. 麦克听得云里雾里，心想不就花个门票吗？于是便径直跟着妹子走了进去。可当麦克想交钱时，里面的人却说他是免费的，这让麦克又是一脸懵，甚至还怀疑起了展览的真实性。但已经来到这里，麦克便故作镇定，带着忐忑不安的心情走了进去。可当他亲眼看到卢卡的尸体在被老头解剖时，这才如梦初醒。Fucking whore. Bitch. Fucking bitch! I get a lot of money for you. And that make you my bitch. 然而麦克却不知，这里的所有受害者都是富豪用钱买来的玩具，而他们只有在这里才能不被法律约束，肆意虐杀取乐。虽然富豪是来花钱体验，但有的是第一次杀人，所以难免也会忐忑不安。就像麦克面对的猎人，他大口喘了几口粗气，才敢慢慢的下手。他俩一个紧张一个慌，是愣了半天也没开张。紧接着，老头拿着电锯准备砍下去，可他根本不敢下手。而麦克面对这种情况，他也直接吓吐了。眼看麦克快被枪死，老头赶紧先给他摘了嘴铐，因为死人根本满足不了他。老头看着麦克缓过来了，便又拿起了电锯。可听到电锯的声音，老头再次紧张，手一抖，竟把手铐和麦克的2根手指砍了下来。麦克嗷嗷直叫，但老头也下定决心，举起电锯就冲了过来。然后，哎呀！而麦克也趁着这个机会赶紧挣脱了束缚，苦哧一枪送老头归西。这边保镖也在监控发现不对，便紧忙赶了过来。可麦克熟读兵法，一个闪身，梆梆2枪就送保安见了上帝。可当麦克换上屠夫的衣服，正打算逃离这里时，走廊的灯突然亮起，紧接着几个壮汉就走了过来，他便赶紧躲进另一个房间。可还没等他放松警惕，这儿的灯也亮了。原来他躲进了尸体中，随后他就被推到了火葬场。可眼看一具具尸体被烧毁，麦克终于等不及了，趁着胖子在认真火化时，砰嚓一锤子敲晕了他。但这里严防死守，麦克只能再次躲进房间。可这次里面却比刚才干净了许多，显然这里是屠夫换衣服的地方。麦克悄悄到窗口观察情况，结果却发现佛波罗竟然和他们同流合污。看来这整个小镇都是屠夫的天下。没办法，麦克只能换身行头，伪装成富豪离开这里。可这时他却意外发现了一张名片，而后面还写着交易价格。就在麦克难以置信时，屋里突然走进来一个人，麦克当场吓懵。可男人以为他是这里的会员，没说几句话就离开了，而麦克也趁机逃了出来。可当他顺了辆车准备逃离时，屋内传来了熟悉的惨叫声，他于心不忍，于是又硬着头皮返了回去。当他顺着声音找到那个房间时，碰到的却是刚才那个男人。 Hey, buddy. Get your own fucking room. I paid for this. 就在男人一脸懵逼时，卢卡一枪让他下线。这时保安听到声音赶来，但麦克带着女人已经溜了出来。趁着外面的人一时疏忽，他们开车冲了出去。可后面的保镖也在穷追不舍，他们好不容易甩掉了追兵，可前方却又被一辆面包车挡住了去路。麦克只能不断的鸣笛催促，可车子刚一开，下一秒他竟看到了陷害他们的妹子。麦克怒火中烧，怒气在这一刻终于爆发了出来，油门一踩，车一跑，直接把他们都放倒。只可惜还有一个幸存者，他还真是福大命大，这样都没。这次是死透了。画面转到麦克这边，当他开到另一个拐弯处时，一群熊孩子却拦住了他们。可幸好车里有一袋糖，熊孩子这才放他们离去。可后面的保镖就没这么走运了，他们不仅没给糖吃，甚至还下车恐吓他们。可保镖万万没想到，惹谁也不能惹熊孩子。
就这样，没几个回合，他们就去见阎王了。同一时间，麦克刚出龙潭又入虎穴，佛伯勒正在逐辆车排查。麦克见状不妙，刚想往后倒车，可后面的大车却又堵住了去路。他形迹可疑，也引起了佛伯勒关注，便直接向麦克这边走来。而当佛伯勒赶到时，早已人去车空。画面一转，麦克带着女人总算来到火车站，可殊不知这里佛伯勒和保镖也在到处搜寻他们的踪迹。麦克只能利用掩体偷偷往火车跑去。可就在路过一个广告牌时，女人却无意间看到他面目全非的脸，看着丑陋不堪的自己，女人直接呆住。麦克示意她赶紧过来，可她似乎却像是丢了魂儿一样，直接冲向了行驶来的火车。也正是女人的慷慨赴死，麦克顺利登上了火车。为了躲避追捕，他便藏在厕所，拿着刀死死抵住大门，生怕有人冲进来。直至出了小镇，他才放心地回到了座位上。本以为一切已经结束，不料后方却传来了熟悉的声音，这无疑让麦克再次担惊受怕。火车到站后，麦克发现了杀死卢卡的那个老头，他紧紧尾随在身后，似乎有了另一种打算。当老头进入卫生间，麦克也跟了进去，并把门上写着开放的牌子转成了关闭。就在老头蹲坑时，却无意间发现了地上的名片。就这样，麦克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用同样的方式割掉了他的2根手指。紧接着，麦克破门而入，而老头也没了任何机会，他也为他的所作所为付出了代价。然后，麦克也坐上了回家的车，并且很快就被当地的乘警发现，救下了他。经过几个月的疗养，麦克终于康复出院，还交了个女朋友。可一天早上，女友突然被电锯声吵醒，他慢慢下楼查看，却发现故事最后，麦克还是没能逃脱死亡的命运。看完这部电影，我想说，千万别作死寻找刺激，不然很容易倒霉哦。好电影陪你看，如果喜欢，记得点赞关注。我是200，咱们下期见。